刚结束的第9次中日韩领导人会议，虽没有形成具体的协议，但举世关注。那您觉得这是为什么呢？4年半以前呢，举行中日韩领导人成都会议时，虽然呢中美贸易战已经打响，但是呢还没有影响到东亚的和平与安全，中日韩各方面的交往呢还算正常。而在过去4年半时间内，在美国小院高墙与中国激烈竞争态势下，中日韩之间的正常交往岌岌可危。最大的变化在于3个方面：一是从地缘政治上讲，美国竭力拉拢日韩与中国对抗，试图呢把日韩作为亚洲小北约的主力来培养，日韩和中国的战略依存关系遭到了挑战；二是在经贸科技上，日韩呢加入到了美国撺掇的芯片联盟中，不仅限制对华高端芯片和技术出口，还在相关的材料方面也加以限制，这冲击到了中日韩3边关系的压舱石经贸关系，导致3国在科技、投资、市场方面都受到了影响。日韩2国呢与中国的贸易进出口均出现了逆差。3是在台湾问题上，日韩2国呢都追随于美国，试图打台湾牌。日本鼓噪台湾有事等于日本有事，韩国呢一反常态的把中国内政往全球问题上推。当然呢，2国还是有很大的差别，日本呢比韩国要卖力得多。过去4年半，中日韩的正常关系被美国呢冲击得七零八落，连领导人会议都开不起，好像呢在任何一个议题上都存在分歧。但是现在呢，似乎处在一个转折点上，中日韩领导人会议呢不仅召开了，还发布了联合声明，确定了在6个方面进行合作，重新夯实3国的合作基础。特别呢是中国总理李强的一句重启对话，重启全面合作，激活合作总量，在创新和前沿领域加强协同，共同维护产业链、供应链稳定畅通，给人们呢带来了特别的希望，大有耳今迈步从头越的气势。就像这次会议的东道主韩国的一位官员所说，在台湾和朝鲜局势高度紧张，在中美竞争激烈的背景下，中日韩领导人能坐在一起开会，其本身呢就意义重大。这次会议呢没有形成具体的协议，但是重启3国关系是很真实的，决定将3国合作机制化、正规化，推动中日韩加 X 合作，加快中日韩自贸协定谈判，在进出口管制领域呢保持沟通，都是比较务实的行动方案。从修复经贸压舱石开始，中日韩重启合作，给世界如何求同存异、合作发展，也许呢会提供一个东方范本。这呢就是为什么中日韩领导人会议备受世界关注的原因。大家呢对分裂、冲突、相互使绊子都是烦透了，期待和平共处、合作共赢。美国为维护霸权，把世界秩序冲击得支离破碎，战火四起。那么，中日韩重启合作会不会率先走出乱局，成为区域合作的模范生呢？有可能，但是呢，需要3国在尊重彼此的核心利益基础上，有智慧、有魄力来构建新的合作机制。这次中日韩领导人会议呢，似乎显示出率先走出乱局的光泽，好像呢比世界其他地方先行一步。过去10多年呢，特别是特朗普和拜登2任总统以来，美国为了维护自己的霸权，把世界冲击得支离破碎。你的这个观察呢，还是蛮准确的。问题来了，美国的霸权维护得住吗？美国所采取的手段见效了吗？没有，不仅消耗完了自己的软实力，而且呢，让自己的盟国受损。一场远赴抗俄战争把欧洲经济打入气喘吁吁状态，欧洲大陆被称作是失落的大陆。美欧呢对俄罗斯实施了核弹级的制裁，也没有把俄罗斯给打死，反倒让乌克兰成了废墟。法德2个欧洲大国现在正设法走出美国的阴影，独立自主，走出新路。其中呢也包括与中国加强合作，不再受美国制约。一场巴以战争，美国拉偏架，不断给以色列提供武器弹药，没有把哈马斯消灭，倒是造成加沙的人道灾难。对中国笼泛进行贸易战、科技战，制裁中国的顶尖企业，但是呢，也没把中国经济怎么样。美国为了消化增加的额外关税，推高了通货膨胀率，至今呢压不下来，不敢降息。美国的高物价说不定呢就会把拜登从总统宝座上给拉下来。不仅如此，美国呢还到处制造冲突，这个台海冲突、南海冲突、中东冲突、美欧冲突都与美国相关联。可以这么说，在和平与合作的全球化时代，
跟着美国走的国家呢，都走向富裕。在冲突和保护主义的逆全球化时代，跟着美国走的国家或多或少呢都在受伤害，包括日韩，跟着美国建立小院高墙、脱钩断链，结果呢把自己的市场给丢了，经济发展失去动力，首相和总统的民意支持率双双跌落到下台的警戒线上。中日韩重启合作是日韩痛定思痛的结果，但是呢，中日韩合作能走到什么程度？日韩能否跳出美国的小院高墙，还有待观察。美国大选后如何调整对华关系，如何看待日韩盟友关系，都成为中日韩能否合作前行的因素。我们期待呢，亚洲国家能够为多极世界区域合作起模范带头作用，但是能否成为模范生呢，还需要各方一致努力。现在呢，只是有可能而已。